成龙不认小龙女原因，知情人爆出猛料，有人要密谋财产。成龙不认小龙女原因，知情人爆出猛料，有人要密谋财产。打开网易新闻，查看更多精彩图片。有了这样的身份，大家自然对他的关注就更多些。然而前段时间，吴绮莉结婚的消息更是刷遍网络，这么一来，大家才知道他已经和自己的加拿大女友等级结婚。对于这个消息，母亲吴绮莉表示接受，但是接下来的事情吴绮莉就不能理解了。自从自己的女儿和安迪结婚以后，就变得非常的消极和落魄，家不回，妈不认了。前段时间还因为交不起房租上了热搜，最后还是吴绮莉出面解决。原本以为母女和好，但是又有消息称吴卓林小龙女带住老婆安迪出去住。在元宵节当天，小龙女晒出和老婆的亲密照并甜蜜告白，这两年是她过得最好的两年。然而吴绮莉那边却晒出了一些有关安迪和男生们秀恩爱照片，疑似声称安迪不是同性恋，接近小龙女别有目的。可以看出吴绮莉非常生气，之所以这么生气，还是因为小龙女去找老师借钱，接住有知情人爆出猛料。安迪不仅仅是想要吴绮莉的钱，而是小龙女爸爸成龙的钱。这么一来好像就可以解释得通了，安迪如若不是同性恋，那么接近小龙女有何目的？而且二人接触以来，小龙女变得更加的让人失望，是不是和安迪本人有直接的关系呢？还有之前小龙女和安迪在加拿大公开寻爸，也是为了引起成龙的注意，那这个注意是谁出的呢？成龙是我们心爱的演员，他对影视圈以及社会奉献出来的力量是毋庸置疑的，那他为什么不认自己的女儿小龙女呢？是不是知道了儿媳妇要密谋自己的财产呢？还是说在等小龙女变得更懂事呢？清官难断家务事，这其中的密密麻麻的联系怕是我们外界不能盖棺定论的。成龙不认小龙女原因，知道儿媳妇要密谋财产，知情人爆出猛料。好了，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留言讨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